现在让你再找个对象，你选胖的选瘦的？胖瘦都行啊，跟那有什么关系？是我认识。那要你硬选一个呢？胖的瘦的，非选。要非选的话，那我选胖的，肉乎乎的，抱着暖和，冬天它还能给我暖脚。那你要是真找了一个瘦的呢？那我就给他养胖呗。那你要结了婚，你老公让你做饭呢？那就做呗。那要让你洗衣服呢？那就洗呗。哎呦，我真成咸味儿了。那要是你老公要管你钱呢？妈，那让管呢？我这老公长得多好啊，既管外又管内的。你真假的？那他要让你给他生个大胖小子呢？生啊，生个一样的，跟他一样胖乎乎的。那你老公要不让你喝酒呢？不让我喝。不过了。那过不了一点啊。何妨讓我依靠在你身邊，纏綿夢裏此生永遠。